全世界呢有70亿人，每个人的相遇都要靠缘分，更要靠运气。林宥嘉，该不会是喜欢上他了吧？林宥嘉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给我带来人生的一万种可能。我很喜欢和你在一起。小夏他绝对不是这样的人，我哥现在生死未卜，我在替他说话。那要搞的路是家破人亡，你才开心吗？请你以后从我身边消失。就因为一个误会，错过了真爱，那后悔都来不及呀、啊。真心相爱的两个人，哪怕全世界都站在他们的对立面，都会穿过所有的阻碍去拥抱对方。怎么那么眼熟？看到你们的店名夏之星，让我想起了一个老朋友。